最近诈骗事件又频传，台北市万华警方日前就追查，在台中一处豪宅里头呢，逮捕到了一对诈骗情侣档。没有想到呢，这一名女嫌她竟是在 IG 上面拥有3.8万粉丝追踪的李姓网红，而且她甚至呢是在 IG 发文来争车手，借此想要引诱想要赚钱的粉丝。警方调查29岁的李姓女子和24岁的蒋姓男子是这帮诈骗集团在台的最高首脑，平时以假冒购物网站、解除分期付款等方式诈骗，借此诈得数百万元。警方掌握两人的行踪之后，去年成功逮到人，还搜出了现金330万余元，以及提款卡、存折等证物。事后调查，李女除了是诈骗集团的首脑之外，也是一名 IG 网红，在网络上拥有3.8万人追踪，经常分享吃喝玩乐、清凉的照片，借此吸引粉丝。两人双双被起诉，而蒋姓嫌犯因为过去涉犯24宗组织犯罪、诈欺等罪嫌，一审被重判17年10个月，而李姓女子的案件仍在审理当中。就是看到的也是前阵子大家非常讨论度非常高的一个话题哦，就是有一个网红，他叫做詹姆士成，他为了拍片，日前和他的摄影师跑到全联呐，还有家乐福，把这个在架上的饮料啊，甚至零食打开来当场吃了一口，接着又盖起盖子，然后又放回去了。那这个行为曝光之后呢，就引发了外界的挞伐，即便两个人呢是二度道歉都没有用，卖场呢是坚决提告，而詹姆士的老板 V 哥他最近也公开回应。强调会认真面对后果，并且愿意负担法律的判决。在29日直播中，老板 V 哥就该事件提及其引起的社会舆论表达歉意，承认没有有效把关以及监督詹姆士的行为，并对不良影响表示遗憾。对于网友提出詹姆士存在前科的质疑，V哥强调对于过往的行为不予评论，也不是现在的重点，重要的是詹姆士现在的态度。V哥认为面对错误的态度比过去的记录更为重要，并表示公司将与当事人一同面对后果，接受法律的公正判决，法官怎么判就怎么负责，没有要上诉，怎么判就怎么做。台湾有一名知名的女星，她在这个月18号的晚间跟人家在这个餐酒馆吃饭，没有想到疑似是酒后起了口角，这名女星居然遭到一名男子是直接朝她身上猛踹好几下。那这名女星呢，她就当场尖叫啊，她也蹲坐在这个东区街头的地上掩面痛哭，就是我们画面上看到的这个样子。那附近听闻声响的店家也有出来关心，而警方获报之后赶到现场查看，不过呢这名女星却表示自己不愿意提告，而警方后续将会依法处理。台湾一名知名女星本月18日晚间在餐酒馆吃饭，疑似酒后与人起口角，一名男子直接往她的身上猛踹好几下，该名女星当场放声尖叫，蹲坐在路上掩面痛哭，附近听闻声响的店家也上前关心。对此警方获报后前往查看，但该名女星表示不提告，警方后续将依法处理。据了解，知名女星在1月18日晚间于大安区东风街上某餐酒馆聚餐，与男子因不明原因爆口角纠纷，双方一言不合起冲突，因当下两人都有点微醺，男子直接脚踹女星至少5下，女星当街痛哭，见义勇为的目击者立刻协助报警。瑞安派出所员警到场后，女星表明不需就医，会择日到医院验伤，暂不提告。警方为求谨慎，后续将视情况依法处理。接着持续带您关注演艺圈的消息，艺人王静还有曹佑宁，他们两个人公开认爱之后呢，小两口是越爱越大胆，他们常常在 IG 上面还会放闪照，非常的高调。没错，那其实在去年耶诞节的时候呢，王静还有晒出呢跟曹佑宁的搂腰照，没想到当时还被怀疑说，哎，是不是有身孕了呢？当时他就撇清说啊，他肚子里面都是排泄物啦，这是根本不可能的事情。不过呢，今天又被镜周刊爆出说，两个人其实已经闪婚了，而且更是即将前往海岛国家去度蜜月了。我好像从 IG 看到你好多天啊，还是你要坐在我腿上？演员王静被假新闻猛窥，他和曹佑宁这对明星情侣在去年耶诞节抛出一张搂腰照，闪得大家怀疑是不是准备奉子成婚了。这么闪会不会突然有好消息？
是不会啦，大家的酒。对对对，冷静一下。对。不听老人言，幸福在眼前。哈哈，这句话虽然是开玩笑的，但《金周刊》接获小两口的好友爆料，交往不到一年的他们已经闪婚了。根据《金周刊》报道，王静和曹佑宁日前同游北海道，各自贴出雪地背景照，但读者爆料，他们在镜头外的举止看起来像是老夫老妻。知情人士透露，王静和曹佑宁去年交往不久之后，就向身边亲近的圈内找遍说好想嫁。他认为29岁的曹佑宁是很值得托付往后人生一起共组家庭的对象，但包括贾静雯在内的不少亲友觉得25岁的他是爱昏头了，目前事业正旺，没必要这么早成为人妻。两个很有夫妻脸，但不要太早成为夫妻啊。好，我觉得他们都还年轻啊，所以就享受现在谈恋爱的快乐。我觉得很好。曹佑宁也说过不会闪婚，但希望和王静走入婚姻。会不会冲动的欠债吗？你说因为得奖，太也太开心了。两个人在一起，当然还是会希望就往那个方向前进。有其他亲友向《金周刊》爆料，接下来王静和曹佑宁会选择一处海岛度假。原本以为只是男女朋友出游，传出闪婚的消息之后，现在看来可能是新手夫妻满心期待一起共度蜜月的甜蜜时光。面对周刊爆料两人突如其来的婚讯，曹佑宁以及王静也在社群媒体上面做出回应了。王静在 IG 限时动态发文表示，除了生日快乐之外呢，长大一岁，人生还没有什么好需要被恭喜的，请大家祝我生日快乐就好。而曹佑宁则是贴出了长辈图，幽默的表示，大家是不是很想让我过年被长辈问爆啊。据了解，两人闪婚的消息其实上周就已经陆续传出了，但是明显是空穴来风，也让相关人士听了是一头雾水。哇，来看这个画面，吻得如此火热甜蜜的到底是谁呢？其实呢，男生就是胡瓜的儿子胡世安。胡世安呢，现年28岁，那他就被《镜周刊》爆料说，哇，已经有稳定交往的圈外女友，甚至两个人热吻的画面也被《镜周刊》给拍了下来。那《镜周刊》呢，也一路直击到，哇，两个人之间的这个互动非常的甜蜜，最后还一起回家，画面可以说是甜蜜而温馨。其实胡世安他从一出道的时候就担任了主角，首部演出的作品还入围了第54届金钟奖的最佳新晋演员奖。有别于胡瓜的综艺氛围，其实胡世安啊，他本人是走一个低调木讷的这个路线，但是呢，他也是点点加沙挖工的，因为他从出道以来呢，其实他的绯闻就没有停过。情侣不顾旁人的眼光，直接在火锅店里玩亲亲，大秀恩爱。而男主角正是主持人胡瓜的儿子，艺人胡世安。你到底喜欢什么型啊？甜美可爱的。金周刊直击，喜欢甜美型的胡世安，日前深夜还真的带着友人及一名外形可爱的马尾妹去吃火锅，并看马尾妹一起坐在窗边，胡世安还不时把头靠在马尾妹的肩膀上，互动相当亲密。马尾妹吃到一半，还甜蜜的用双手捧着胡世安的脸，胡世安也动不掉，不顾友人，还坐在对面和马尾妹热情接吻。爱意浓浓的两人吃饱喝足后离开火锅店，又是搭肩又是牵手，再抱着两只爱犬搭友人的特斯拉回胡瓜的豪宅。根据《镜周刊》报道，胡世安和这名甜美可爱的圈外女友已经交往半年了，爸爸胡瓜也知情。不过年轻气盛的胡世安自2018年出道起也是绯闻不断。6年前他曾和网红陈宇谦热恋，还上传多张闪照。胡世安更开着保时捷跟女方约会，但最后仍以分手收场。接着胡世安又和艺人吴昕提传了3年绯闻。你到底喜欢什么型啊？甜美可爱的。吴昕提啊。胡世安大翻白眼，澄清真的没和吴昕提在一起，甚至连爸爸胡瓜也帮忙辟谣。而现在胡世安的经纪人则大方替他认爱，说胡世安与马尾妹认识已经有一段时间，最近互有好感，年轻人正常交友，他们都祝福和支持。
转换焦点，接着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直奔乐天桃园的前领队蒲维清跟前经纪人陈元凯等人涉嫌帮乐天女孩私接商业活动。昨天呢，桃园地检署就指挥了廉政署调查，并且呢带回了蒲维清、陈元凯、黄宏林、张玉婷、林京东以及四名的乐天女孩，分别是陈一、孟杰、李恩菲还有林颖乐，一共九个人被列为被告。那昨天晚上呢，四名涉案的乐天女孩抵达廉政署之后呢，是一路讯问到了今天早上六点多才从廉政署离开。职棒乐天桃园前领队蒲维清、前经纪人陈元凯等人涉嫌帮乐天女孩私接商业活动。三十日，桃园地检署指挥廉政署调查，并带回蒲维清、陈元凯、黄宏林、张瑜婷、林京东以及四名乐天女孩陈一、孟杰、菲菲、颖乐，共九人列为被告。昨夜四名涉案乐天女孩抵达廉政署后，讯问至今早才从廉政署离开。面对媒体提问时，几人皆不发一语，低头快步搭上车后便离开。桃园地检署扩大搜索本案，并搜索蒲维清、陈元凯住家与办公室共五处，另搜索黄宏林、张瑜婷、林京东住家以及实际经营之公司共七处。确认讯后，将蒲维清、陈元凯两人移送桃园地检署复讯，乐天女孩部分则全数请回。